又没他，干什么？教学一把，然后那个天命别换血，没兵吗？上二级先。 一级露露学的 Q， 其实换血的话很一般，看一下能不能抢啊！抢啊很重，我们可以拉扯对面，对面不好拉扯我们。 别让他支这个小兵。 别开频道了，刚 A 错了，他妈应该 A 一下辅助的。OK， 这就是650，这就是两级死磕，三级死磕直接抓下吗？牛，留个通臂吧。 哥还在线，这波我们可以3v3，我们兵线很多，但对面剑圣 miss 了，你慢点。 这下子居然不帮我们反蹲，这笑！看一下能不能消耗他一下，怎么？没来呀、啊？别鸡巴点了，还没到，在他到之前把线清了。 不是，你要干什么？OK， 没大了，还没闪，对面娜美，没死哥在上，看能不能吃一声。OK， 有吧？ 肥加，等一会儿我没有办。干嘛？你等我哎！干嘛？你等我哎！后面有人。 他觉得他有进化 Q 吗？他也没进化 Q 啊。我们还有娜娜，子哥感觉在下呀。为什么是沃在康？为什么是沃在康？你的。 感觉有人来，果然啊！打前面吧，要打前面，兄弟。
走下位，走下位，走他的钩，他没血了。接 A 他就行了，他跑不掉了，太装了，兄弟，不出血，为什么不出血？把他 F6 出了，又没他。干什么？我们去打小龙吗？不不不，小龙不是很重要，如果能把对面中塔给拆了更不错，只要中二塔性价比很高呢。好了，我们去打小龙吧。哦血，可以慢慢追，先把中线清一下，喝点血。别怕，往前站。开个剑圣。盯住他，小心部落的兄弟，我们直接中，这死哥没闪了，碰不到我们，他大招也用过了，问题不大。先把中线推了，对面就剩一个娜美了，不，把中塔，你后续再把那个推了也行。不是，把那个吃了。不是我在说什么？让兵线断一下。没关系。把红吃了，他们肯定要回来的，对吧？那这个时候我们。就给他们压力嘛，对面的上路高地破一波，武器不会死，不用管。可是我处理太好了，这一波了还跟他们搞毛线呢？你看他们喜欢在那打，你直接他妈的还要小龙，他觉得我们要那个天白龙吗？没屌用的兄弟，别守，哎，别守。哦，你的温，别走，你要去判断，你知道吗？不要跟你，就像对面去抓你家队友，你如果有能推往前推的那种情况，你别去救他们，救他们干嘛？死了就死了，没死那更好，没死就说明他们处理的好，死了就赶紧死。你要给他止损，止损。OK， 下班兄弟们，正好。